我们家的这个冰箱里面呢，一般来说这个气味是比较大的，而且也比较容易潮湿。如果想改变这些事情的话呢，我们只需要从里面放上那么一种东西就可以了。那么首先第一种方式呢，我们可以往里面放那么一些这个洋葱。我们可以将这个洋葱呢切成这个洋葱丁，切好之后呢，我们把它放在一个这个小碗里面，然后将这个小碗呢直接放进这个冰箱里面。那么这个冰箱里面呢就有很多的这个异味被清除了，因为这个洋葱它自己会散发一部分味道，而且呢也会吸附一些异味，是一种不错的选择。那么第二点呢，我们也可以用花椒来解决。我们同样准备这么一个小碗，然后从里面呢放上一些花椒，然后用这个白醋稀释一下花椒。我们可以将这个白醋和花椒呢放进这个冰箱里面，然后从里面静置一段时间之后呢，这个溶液就可以吸附很多的这些异味。那么最后一点呢，我们也可以用一卷这个卫生纸解决。我们都知道卫生纸呢，它可以吸收一些潮气。那么如果说我们家的这个冰箱里面潮气很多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往里面放一卷这个卫生纸。然后如果说卫生纸的它这个表面呢变得这个湿漉漉的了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表面部位呢拆下来，然后再往这个太阳光里面晒一晒，然后再放进去。那么这一卷卫生纸呢，我们可以用好久，那么就可以一直让这个冰箱里面保持干燥。大家明白了吗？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